妈呀，出家了？哦，没有啊。你不是养奇怪人咋了？说这么多东西。不是你说人干啥呀？哎呀！给老婆听热恋时期的语音。哥哥，你怎么了？把手机拿。给我！你们说能这啥人卡拖鞋了？我听着放呀！现在社会臭家联系试试啊！手机响了。你们说能这人啥人卡拖鞋了？我以前吃多少拖鞋？还有。我想每天都你别放了！天可真甜呐，李妹儿啊！相不相信？其实你们的输入法是最懂你们的。不信你跟我一起试一下，用你的输入法输入一个别字之后，后面的智能输入里面你点第一个，不停的点，一直点到它成为一句话为止，然后把它发在评论区。这个东西就是你最讨厌的。哥哥，人家都想你了。别老整那语音。王一博，你都已经2分钟没回人家了。见了，这声谁？你骂他呀？打的呀？我还想打他呢，我看看他是谁。你骂他呀？一听就不是那么好人。你别后悔，你看这怎么是我呢？怎么是我呢？哥哥，我们要一辈子在一起。哥哥，你别说话！为什么他说会说出那种话？还是那个声音？我跟你一块儿去吧。不，那晚上没有我陪你睡，你多孤单寂寞呀。我想让你陪着我，想你了。这什么时候了？你给我上来！过年珍藏。别抹！想你了。还有了，我给你再放一个。我不需要。你现在按钱，爱去哪儿去哪儿啊！上网洗澡啊，随便。那不好吧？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我叫我不去了。啊，我可以，你可以。大刚刚，我以后每天说一句我爱你，好不好？这谁说话？这么恶心！今天是第1天哟，我爱你，刚刚。来，你给我看看来。这看啥？谁说话借来的？你咋说话？啥玩意儿进来的？咱就说你还不乐意了呗？那能那么说话吗？来，给我看看来。别，你看。给我看看。不给。你给我看看。哎，这就不是什么好玩意儿。你别后悔啊。小婉爱大刚刚。这是我吗？不是你，是我呀。我什么时候说话这么恶心啊？小婉婉爱大刚刚。每天说一遍我爱你。这还有一条我听听。大刚，能陪我再看看北京的月亮吗？有，你是谁呀？啊？什么北京的月亮？不是，啥意思？亲爱的，你干嘛呢？谁呀？说那恶心呢？你再听。亲爱的，你干嘛呢？啥？说这事啊，就是想你呢。给我删了，我行不行？你赶紧给我删了！这都哪百年前你干嘛呀，东东宝贝？真恶心！东东宝贝，宝贝。你别发了，你别！你给我买的嘛，黄鼠狼给几百年不安好笑。哎，你以前不是这么跟我说的啊？你无事献殷勤是不是呀？北京，非常喜欢你。这不是我，是不是有病啊？他们突然放这个音干啥？啥东西不放这个？我是有病啊。哥哥，你是不是生病了呀？生了一种相思病，那我只能勉为其难的治愈一下你了。故意给女友放夜恋期的雨。在干嘛呀？谁呀？那个我同事，我一个女同事。思想？什么思想的？人说话声不就好听点吗？今天下午天气挺好的，我去找你啊。谁呀？他要来找你？今天下午天气好，跟他有什么关系啊？我看看是谁。不是工作的事儿，这我们在附近不要搞个活动吗？他过来找我就策划一下子。最好是工作，你看看他家的，今天下午天气真好，我来找你，恶不恶心？恶心死我了！给你酸的，你就嫉妒人家说话声好听的。我嫉妒他个啥？你老这偷看什么玩意儿？我跟你说，那就不是正常人能说出来的话。正常人谁能那么假说话？那不吗？我好想你啊！谁？我看看这是谁？我看看这是谁？哎，别抢！你看，你 happy， 我不 happy。看出来了吗？这是哪个？
这是我呀！我之前咋能说出这么恶心的话呢？哎呀妈呀，真恶心！老婆，给我塞个胶呗。你喜不喜欢爱撒娇的女孩子嘛？老婆，我去你妈妈那里住2天。啊？我上你家住2天，你会想我吗？老公，我好想你呀，什么时候下班呀？给老婆听热恋时期的语音。亲爱的，人家好想你啊！人家可是你的心肝大宝贝。拿你妈回我，不给。亲爱的，你的声音好强啊！相不相信？其实你们的输入法是最懂你们的。不信你跟我一起试一下，用你的输入法输入一个别字之后，后面的智能输入里面你点第一个，不停的点，一直点到它成为一句话为止，然后把它发在评论区。这个东西就是你最讨厌的。哥哥，我打会游戏吗？怎样？哥哥，你在干嘛呀？哥哥，谢谢。哥哥，你给我买的棒棒糖好甜呀！哎呀，哥哥，你有没有想我呀 Oh no！ 我不去妆了，这化。哎呀，你化妆也很漂亮的。哎呀，我不去，你咋啥事都要黏着我？吃饭也要一起，干啥都一起。哎呀，你不要哎呀，行。猎杀时刻。哥哥，我想每天都和你黏在一起。谁呀？谁给你发的语音啊？没事，就一朋友，你我怎么不知道你还有假音朋友呢？你嗓子眼卡痰了是吧？有病治病去。你嗓子眼卡痰了是吧？有病治病去。刚才是我发的语音吗？对啊，咱俩刚才提的这个。哎，还有，哥哥，你吃饭了？我想你。爱你啊！可是哥哥，我爱你啊！你再说一遍，我听听。都在一起多久了？肉不肉麻呀？哎呀，你别烦我了好不好？啊！哥哥，我爱你哦，我最爱你了。一天不见，就好想你啊！你看的什么狗血电视剧啊？没啥，回顾一下，我就回顾一下历史。完了，猪猪，赶紧睡吧。看的啥呀？恶心死了！我看看。你别后悔。这不是我吗？想到最浪漫的事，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老。咦，恶心死了！我怎么会说这样的话？还猪猪。哥哥，人家好想你了啦！哎，你能不能刷抖音不老刷那些？多少斤？长兄，你已经2天没回人家了啦！谁呀这是？女神啊？不是，说话这么恶心，你还有女神了是吧？你怎么骂人呢？就是恶心呀！我骂他怎么了？我骂他一听就不是什么好人。你赶紧把手机给我拿过来。你别后悔。我看过谁，你拿过来，赶紧别磨叽。给你。真的是，我都要看这谁。可恶心的一个女人了。不是，怎么是我呢？这头像我说的。我就要一辈子当你的小宝贝了。哎呦。哥哥，你现在忙不忙呀？哪个女的说话声这么恶心，还管你叫哥哥？你有没有想吃的东西？一会儿给你带回去吧。你有病吧？你什么时候有空？你有病吧？你发我语音干嘛？哎呀，我不讲。我真的不是轻易谈恋爱的那种。哎呀，我一定可以坚持到最后的，知道吗？我这次真的有好好的谈恋爱。我和女朋友打会儿游戏嘛，我上不去分了。哎，我买衣服能不能别烦我？打游戏还有女朋友带你。好，那行，那我找别人。想要瑶瑶公主还是奶妈呀？这谁啊？哪个狐狸精？我没事的，只要哥哥喜欢我都可以的。这谁呀？哪个狐狸精？快说，哪个朋友？我怎么不认识啊？最喜欢哥哥了。哎，别吵我手机啊你！你谁呀你啊？当着我面勾引我老公，你神经病吧你？干嘛？你妈在干嘛？他可是我小可爱呢。谁呀你？当着我面还勾引我老公，你是我，你有病啊你！哥哥好爱你啊，摸。
哥哥晚上想吃什么呀？其实火锅好不好？当然给你吃。我想减肥，但我又想和你一起吃饭。你能不能别天老看这种视频？这不是视频啊，这是我好妹妹给发过来的语音。小哥哥，怎么不回我消息啊？是不想我吗？你是不是不爱我了？手机拿过来，我看是哪个好妹妹这么能作呀？你别失望，我吓到人家小姑娘了，人家和你可不一样。有什么不一样的？你不用再给我下眼药啊！都是千年狐狸跟我玩什么聊斋？3句话，完了乖乖滚蛋！哎呀，不是你想那样，算了，不跟你说了。那个，你还真跟他回消息啊？我说小姑娘，你是嘴坏了还是舌头太大了？话都说不利索，你就敢出来撩别人男朋友？用不用给你找个大夫治治啊？实在不行，老娘给你治治也行啊。那个，你还真跟他回消息啊？我说小姑娘，你是嘴坏了还是舌头太大了？刚才话是我说过的。如假包换，你自己的声音都听不出来了。哎，你闻闻这是什么香水味儿？你闻闻这是迪奥还是香奈儿？你闻一下。你他妈是不是被男人套路坑惨的女人。你手机输入法输入 SXN。SXN 对 SXN， 你看看出来是啥？王姐，你看这人烟稀少的四下无人，是不是特别适合？你能往前走一点吗？为啥？我操！老婆，你看小鸡孵出来了，你看看小鸡马上出来了。万岁，真美！快，你看看，看。哎呀呀，哎呀！你看，看见没？哎呀呀，出来了！哎，猪妹，我怎么感觉这乌龟像什么东西啊？那么恶心，能像什么东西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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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我好恶心啊！走了。洋洋，你信不信我能让你瞬间叫我爸爸？来，你跟我学啊！爸爸。哎呦我的妈！婷婷，你知不知道，就是两个人在一块堆儿，就是不生小孩儿，不一定是男的的原因。那他妈还是我的原因呢？也有可能啊。那你看，你天天给我吃这，给我补，吃那给我补，还不行。今天我特意我给你整的，给你好好补一补。该说不说这汤小味儿挺好喝啊，我就爱吃这肥的。那是必须的，这猪鼻汤，酸菜猪鼻汤，我可费老劲了这。王少浩刚才吃那个是猪鼻。就讲究了。你拿猪鼻补我呀？啊！你看我腿来，王少浩。老婆，给我100块钱呗。没有。我出去玩呢。没钱。你小气呢？老婆，你妈电话。喂妈，你要借5万块钱？你有病吧你？妈，我不是说你，你疯啊！妈，你听我说，不是，滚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听我说，不是说你，我完了。老婆跟你商量一件事情。我一个人在客厅里睡有点怕。怕鬼。你看你们这中间这么宽的，要不我来挤一挤？滚！也许我命中注定，心海中对你我付出。你是不是病？你有病吗？这样人家才不会把你弄丢呢。你过来。老娘今天也给你这个样儿。滚！
会接给单吗？不是。好。你倒是睡呀！刚休息还没学分啊。你有花了4个小时的妆后。好了好了，走吧。你终于画完了，大姐。干嘛？不得拍啊！好不容易出去一趟，快走快！哎，我看了，好不好看了？我看看来。废话，老娘最美好。不是我看看来。哎呦我的妈！别撞坏了。下课不。